美女，你们放。我们就是要一起吃这个米饭吗？你今天想要做的事情，就是在你工作之后一个人来的时候，给你一点小小的惊喜跟温暖。真的吗？对，谢谢。因为很多人都说我长得很像信，像这种，所以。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没有男朋友怎么可能？有女朋友吗？有女朋友吗？有啊，好多。好。女性朋友，下次带来一起吃吧。好呀，好不好？不要一个人。祝福你，希望你能够顺顺利利的。